海风云看这边，你说我也来发电。岛内两家亲绿机构美丽岛电子报和台湾民意基金会都显示赖清德支持度一路下跌，究竟是他太草包被发现，还是美国在台协会主席强调不支持台独打了民进党的脸？玩玩发电机为您画本期重点，无良政客的谎言总有被拆穿的一天。哎，赖哥马上要进校园，这个题目环节你帮我看一看。现在连题目都要提前安排。请问赖主席，台湾年轻人买不起房怎么办？房价已经在降，你们怎么看不出来？年轻人要有梦想，要信赖台湾啊。那台湾被外媒说是行人地狱，你若当选要怎么改善？哟，我们台湾正在自由民主幸福的年代，我资历很深，你拭目以待。干什么干？没能力就别搞校园对谈，最后不是对着学生气急败坏，就是答不上来，真是又坑又能喷，又菜又爱玩。还不是因为最近赖哥支持度实在不好看，想多刷刷好感，没想到骗人选票那么难。你们民进党不是只要高喊几句美国民主抗中保台就能民意一片基本教义派？难道最近又被美国人抄打，所以不好使坏？这过去的市长任内也并未完成落成过任何一部社宅。从这间退出校园是不是还是民进党坚持的价值？还是你已经忘记网军曾经对您个人还有台湾民主所造成的伤害了？对民进党之中的台湾不一样的世界。赖清德最近确实有点心急，眼看隔壁蓝白河把焦点都吸引过去，他只能跑去跟年轻人拔干净，没想到却接连碰壁。他不是问 A 答 B 就是反质询，还害得提问的大学生被网络霸凌，连亲绿网红都感叹批评民进党会被抄家底。那民进党是件很可怕的事情，会被抄家，会被调查祖宗十八代，台湾年轻人怎么投得下去？因为赖清德本来就是草包中的极品，根本吐不出有用的议题，就算他觉得自己的政见有创新也会被吐槽，为什么过去七年半蔡英文不执行？民进党给他的包袱可不轻，你看最近什么赵天麟出轨、郑文灿偷情，这群绿绿好兄弟可能担心赖清德口才不好，不能应付媒体，想逼他多练习。难道还要让这帮牛鬼蛇神的权力人士还要继续吃莱猪何时苦哈哈服兵役，让赖清德喊喊台独就能蒙混过去？没戏，他这个台独精孙早就进进退失据，现在的环境他都害怕提起战争与和平。他性格有问题，能力有问题，判断有问题，知识有问题，意识形态大草包。那美国罗森伯格已经表态的极度明确，其实有人直接解读就是我们讨厌赖清德，现在是美国最不希望出乱子的时候。俄乌冲突未解，巴以局势批变，笼罩着阴影的世界让岛内民众进一步感受到战争的残酷和危险，也更珍惜两岸来之不易的和平局面。更重要的是，在这些冲突中，美国不是挑拨离间就是干瞪眼，根本无力管控风险。难道台湾老百姓还会相信自私的拜登政府能有助于台海问题解决？罗森伯格今年第三次串台，就是担心台独踩红线让美国跟着中箭，那赖清德呢也只能哑口无言。战争牌不能打，美国牌也不灵，那赖清德能不能端出经济民生两岸政策来正面对决？短不了一点，台独精孙变成台独草包，拨开意识形态的表面就是一团乱麻，人见人嫌。哎，又是弯弯电力不足的一天，有请场外来宾和我们一起发电。赖清德是不是真的被年轻人唾弃？是的，赖清德大概是民进党有史以来年轻人支持率最低的候选人，因为弊案实在是太多，
光是疫苗不给年轻人打，年轻人不会反弹吗？他们当时支持民进党是希望把房价压低，结果呢，房价炒得比马英九的时候还高。看到民进党吃相这么难看，年轻人呢想要买房子，想要结婚，想要生小孩，但是呢，现实的生活呢却不允许。甚至有些人说真倒霉，要去当一年的兵，还要被派往第一线的战壕，然后呢还要保护着那一些买不起的房子，还要死于第一线。所以啊，很多年轻人就直接躺平了啊。赖清德的骗术年轻人不知道吗？台湾的年轻人啊，舒服的日子过久了，特别的怕死，你跟他讲不会上第一线，他才不会相信呢。所以说这个民进党会搞到现在这个程度，只能怪自己，不能怪别人。美国在台协会理事主席罗森伯格来说不支持台独，要敲醒赖清德。我相信装睡的人呢，是叫不醒的啦。赖清德呢，他才不相信说美国人已经抛弃了他嘛，他还是认为美国人还是压在他的身上嘛。其实风已经吹起来了啦，美国人随时可以见风转舵嘛。如果说这个以巴冲突呢变成持久战的话，拜登只会管以色列，不会管台湾，到时候就重蹈2012年蔡英文被抛弃的时候那个样子嘛。所以说赖清德再不觉醒的话，他现在呢也是岌岌可危嘛。接连爆出两个性丑闻案嘛，一个赵天麟，一个郑文灿嘛，民进党的内斗越演越烈嘛。赖清德现在统独呢，我相信他现在也管不到了嘛，光是擦自己人家的屁股他都擦不干净的，简直被年轻人揶揄到死。罗森伯格来敲是不是能够把赖清德敲醒？我想也无关紧要的啦，因为毕竟民进党呢是已经烂到骨子里了嘛。台海风云变，一起来发电。本期节目就到这边，期待你们的点赞留言。